日前，江苏等五省市联手查办台湾远东集团。众所周知，台湾远东集团是台独分子苏贞昌的金主爸爸，为苏贞昌提供了巨额竞选资金。网友对五省市这一举动纷纷表态支持。可是，在支持的同时，发生了一个小插曲，部分网友及媒体误将远东控股集团与台湾远东集团混淆。远东控股集团的官方账号评论区下骂声一片。对此，远东控股集团23日发表澄清声明，声明中称，远东控股集团创办36年来，始终与党同心，与国同频，向上向善，为国争光，为民谋利，坚决拥护国家采取一切措施捍卫国家主权、领土及人民利益、发展环境，坚决支持早日收复台湾。反观台湾远东集团在大陆拿许多好处，在台湾养台独，其董事长徐旭东对于绿营立委候选人很大方，近段时间光100万元的捐款就有38笔。22日晚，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答记者问时表示，绝不允许支持台独破坏两岸关系的人在大陆赚钱干吃饭砸锅的事，光大台声台企要明辨是非，站稳立场，与台独分裂势力划清界限，以实际行动维护两岸关系和平发展。